到89号路路。真好，看我们的酒店那个小熊好可爱哦。嘿，那边也是熊熊。进去。 我做一个樱桃之旅。我们现在不晓得在什么地方，逛一逛，逛一逛。然后这里有一个，哦，走进了别人的相机。看上去好漂亮，看这里还有个熊。熊，你在那边，你去那边。来，快点。哎耶！我们现在去买冰淇淋。Daisy，嗨，冰淇淋店哦。对哦。想吃什么味道？我吃 strawberry。做干啥？你刚刚就是啥也没干上。对啊 ，strawberry 味的冰淇淋，要吃什么味道？快点说，做的话我做。我吃 chocolate。我大好。强行把你的脸变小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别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Jackson 小镇。都商业化，好多好的游客，好多好的旅客。看，哎呀，你给我看。咖喱鸡、咖喱酱，然后牛肉面，哇，炒饭，炒饭，开始吃喽。我们现在在 JB Lake， 天气很好，然后很蓝的天空，然后风有点大，然后吹的很好。嘿嘿，你看天空，别这样看天是是很难，可是你们来的时候记得多带点衣服，我已经快被冻了，太冷了，风太大了，带把伞撑在前面也可以，戴帽子。 自己开。对，可以坐那个船去游一下。我们现在要去过桥喽！现在要去过桥了，然后感觉不知道可不可以走人，然后去看不去搭别人的车。 应该不行吧？哎，我就看我的帽子被吹飞，然后我就机智。就是这个桥，看，后面是谁的山吗？太大了，你看我这帽子。嗨，看后面的雪山，在那里。耶，在那，我要爬上去。不行。 水超级干净，一点垃圾都没有。这公园还是保持的很好的。然后往前面走，就过那个小桥，就是刚刚说的桥啦。看，哇哦，小桥来喽！对。我们现在去走3间的小路。我的大宝 Daisy， 把它挡住。Hello。 太阳已经进去了，它躲起来了，是不是？上面好像有，上面在哪？哎呀，怎么黑屏？哦，刚刚阿姨的帽子在那个小桥上面被吹走了。对。现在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帽子，不然就也要被风吹走了。对。最好是带这种下面有一种绳子。对，我明天就把这个帽子弄一个绳子扎起。简单简单，回归追不了，追不到。 这个是哦，这是个顽固的蒲公英哦，它也突然又出来了，这黄薯，那个还没有熟，我就把它摘掉了。它看起来很大耶，救命！我要拔下来。好凉，哦，这个好多了，去动了，这个丢了吧？咦，去动了。好像他们穿的衣服都好特别。
我也想要。好可爱啊！拜拜。就是风太大了，其实也没有毛病，就真的还挺美的。然后肉眼看不见的美丽。都没有看见小动物，看好多人在这里拍照。走了走喽，启程去下一个地方。终于等到了我的午餐。看那个湖水，哗哗哗哗，哗哗哗哗。水都在咕噜咕噜的滚。嘿，幸福点心泉。我想在里面煮泡面面，他说不行，不行，那就泡温泉。哦，不行，烫死了哟。超级的美丽，以后有时间一定要来哦。味道，在那个泉，风太大了。大哥，我的大哥呢？哇，这个吹的，哦，对呀，是吧？哦，这边，哇，好暖和呀，真的是好，就是那个热气超热，好燥的，超热。嘿，泡温泉去喽。好，然后好清晰。我们可以去对面泡个桑拿之类的。看我的头发，你没有发现？没事，我戴了个帽子保护。我没有，我是帽子，他的帽子被人抢夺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继续往那个湖边走，走啊走啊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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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找到一个好朋友，找到一个好朋友，继续走，没有好朋友了。看后面，咦，哇，这个好红啊！你们觉得这里？哇，这个好想下去泡温泉。我们可以去那边泡桑拿。我觉得中国环境的话，中国也有些地方很干净，但是好清的湖水。哦，被空空的意思还就是暖吧。一下就太阳躲起来了，变成灰灰天了。但是那一边还是有一点蓝天。然后我们现在在这个海灯山路，这个火山泥洞，好臭。就是你看它的热热的，然后大家都好冷哦。走啊走啊走。好，1870年这个火山就是爆发了，它撒了一大堆泥在树上，然后呢，后面呢就变成了这种沸腾的水，滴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爆炸的时候是把自己给炸开了。哦，所以它闻起来像臭鸡蛋。对 ，OK， 这个解释很多。看那个洞里面好像有怪兽，一直发出轰轰的声音，可能有一条龙哇！超级沸腾，沸腾的火山火泥山洞，火泥山。为了防止我的帽子被吹飞掉，我把这个帽子也戴起来了。你看这个臭鸡蛋的温泉，啊，好冷啊！大宝，那个帽子。爬山真的小心。这里原来在这里，对，原来在那里。瀑布 ，Oh my god！ 下雨了，下雨了！小心小心小心！落雨了，下雨了啊！快跑！雨过天晴啦，出太阳了。这是我们的酒店，这个垃圾酒店又贵，还没有 WiFi 啊！我们要走到这里来蹭一个网啊！8点半的黄石公园，就跟5点半一样，刚刚下完雨，现在就晴空万里，大太阳。这是我们的酒店啊，好冷啊！密集的森林。你现在去看它一个塔铺，这里是 Overlook。河水从这边，然后到这边，然后那个塔铺也从那边流下来，然后两个在这里交汇的流下去。我万一看到了，不要看这边了。哎呦，我们看到一个小狐狸了。喂，这离我们好近的爬。哇塞，好漂亮！哇哦！哎 ，Hello。牛群，好多牛呀，密密麻麻的。然后这个大草原，超级多的牛。哇，那景牛。
关手可以笑。Hello， 拜拜，拜拜 ，See you。好丑，今天超冷的，我有可能把那个打一加羽绒服。我穿了身件，但是今天运气还是挺好的，我们看到了好几只熊，然后还看到了一些老鼠啊、狐狸啊、牛啊，还有丑丑的鹿，就是还不错。然后现在在文化圈，马上去看那个就是挺有名的一个小泉，嘿嘿。美丽的文化圈，它是一层一层一层这样流下来的水，然后形成的这个样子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上面的它流下来哦。我们现在已经爬到最上面了，但是你看后面的这个都干掉了，干在后面。哇，好大的火车！来黄石公园吃的最好的一顿泡面。走，现在去下一个景点 ，Go！ 看完啦，嘿嘿。好想泡这个温泉水哦，这边是河，但是这里是热滚滚的温泉呢，可是它不让泡，好神奇啊！啊，好冷啊！这个就是近距离的大岭镜，然后因为天气太冷了，它的那个雾完全挡住了它。我准备爬到那个山上去再看。后面就是大岭镜，太大的雾了，然后风也很大，所以那个屏幕看不见。哇，这个风超大的，看得见吗？哪里对吗？哇哦，是来了，是我的喷泉间隙泉，然后写的时间是2点15，但是它上下可能会减10分钟左右，所以我们现在去哇，看到前面好多人哦，希望我们可以顺利的拍到它。我们现在在看这个周围找这个就是翡翠石。哇，好冷啊！超大的雪！我们现在在大雪里面，看得见吗？好大的雪！黄石公园西门的这个小镇，然后现在是晚上7点半，太阳还很大。我们是对面那个博物馆，有个大熊熊，嘿。啊，那边有一只大牛，看到，然后我们现在要进去看一下，应该还在开。在网上查的话，它是到晚上9点，好多古代的马车。喵喵，我们现在进来了，看这个马车的小熊熊好可爱。这我们住的这个酒店，这个餐厅这里，居然有一个保留下来的火车车厢，1903年的，啊，可以进去看一下。哇，以前的火车都这么豪华的吗？看，哇，那个时候坐火车的人肯定都是富豪吧？哇，哇，好豪华哦，还自带卫生间、床。哇，这个是硬座了，包厢座位，有点回到哈利波特的感觉。这个是高级卧铺，床，哇，这个是睡在上面的上铺，这个是这个是它就是这个火车，就是这个火车 ，main station。豪华的火车哎！包子、萝卜白米粥，太爽了吧这一顿！耶，这是什么？包子。哇！我们现在要走1.5 mile去找那个牵牛花的那个池子。我们现在可能已经走了1 mile，还有0.5 mile，好远啊！这个真的是在太里面了。
看一下我的小伙伴们在后面，嘿嘿，又出太阳了，然后慢慢走吧。千辛万苦，我们终于到了这个牵牛花池。Oh my god， 好好看哦！好看，出去，走出去，走出去！看这个激动的人，你站起来了。Hello。啊，我们真的运气太好了！现在往回走，又碰见这个泉在喷水了。哦。然后还出太，刚刚就是这个爷爷告诉我们那边有在喷，刚刚开始。盐湖城的全景，我们这个地方挺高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去这个自然历史博物馆，在犹他大学里面。我们现在排队买票，现在进来喽。哦，好多恐龙我都叫不出来名字。刚刚在说这个恐龙的肚子里面都可以塞下2个我，因为超大，可能它吃1个我还吃不饱，要吃2个。这个应该是猛犸象吧？这个呢？后面那个大的是猛犸，这个呢 ？Baby Columbia， 看吗？小龙吗？那个吧？好小，它长大了以后就会变成这么大。这个应该是豹子。我们现在往湖边上走，天气超好，有点热，但是我们也不想脱衣服。哇，好臭啊！好臭啊！他们说的，这边边都是一些死掉的蛆。美丽还是挺美丽的，就是太臭了，而且虫好多呀。我们现在去邮差的教堂看一看。摩门朝圣殿，是那个看看，我觉得那个更美哦。我们现在要去吃饭啦，好饿呀！是不是？对对，小面。看你们好近。要不我们下个饭？而且订的酒店，我们开点滑板做出去。哦，可以。晚上了。晚上了，绝对在天黑。晚上了。我饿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好呀，走呀 ，Go！ 手机黑了。这个喷泉真的很漂亮，看了很多小细节。喂，这里非常好。小刘。嘿嘿。犹他会议中心。看一下。老刘在这里，跟着走啊。能不能边录影边拍照的这个？哦。全力进。我们现在去候机都会议中心，它每一层可以坐大约7000人。2002年冬奥运会的时候，很多的那个教徒在这里连续演出了10天的世界之光，来自23个国家。
我们准备回家啦，嘿嘿。